自由哈，自由真好。想上哪儿上哪儿，哎，会走了更厉害了。好，哎呀，来够了，哎呀，爬快了。找奶奶呢，可奶奶不瞅你还叫呢。你看，啥都摸索了。哎呀，这可不行啊，这容易掉地下。看，这是楼梯，别搁这折下去啊！哎，咱们到这儿就返回，调转方向。你看，哎呀，知道深浅呢，知道深浅行了。还行，你看到这儿它停住了，行，知道那一边不能爬了的哈，再爬就掉下去就摔着了，啊，好，我这瞅呢，哎呀，哎呀，看这哪儿都新鲜啊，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自己来的，自己爬过来的哈，自由到的地方，哎呀。他就搁这瞅，啊，他行，他揪着他嗖的下去了，你都抓不住他。他不是，他个手摸摸那块儿完，他就停着。大孙聪明，哎呀，你就想来这屋了。哎呀，这是妈妈的办公室，这妈妈的办公室啊，你看看，看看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哎呀，嗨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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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。啊，哎呦呦，嘿嘿，哎呦，停下不干了呢，哎呦，哎呀，嗨，嗨，过去了，拉一车木头，看妈妈走了啊，妈妈把你撂这了，撂着妈妈去忙去啦，哎呀，哎呀。你瞅这样，你瞅这样，哦，哎，认识奶奶哈，认识奶奶是吧？高兴啊，那小眼神儿，哎呀，刚才进屋时候妈妈得罪你了是吧？不开心，哎呦呦呦呦呦，要倒啊！哎呀，哎呀。让打牙，住来！哎呦，哎呀，就爱玩。哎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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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住啊，坐住！你是不是故意的？哎呦，哎呦，亲妈，故意的啊！哎呦，小胖子，哎，大孙儿，哎呦，哎呦，呀，看看，
呀，给小姐姐，看小姐姐叫你，还打招呼，嘿。你是小姐姐，你好啊！你看，脑袋歪歪那样瞅你。小姐姐洗被子呢。哎呀，哎呀，你是咋的呀？故意干咳呢？这么丑。故意干咳呢？咳嗽一个。再咳嗽一个。哎呀，憋得脸通红。哦哦，摇头。哟，行了，轻点咣当吧你。转过来，瞅姐姐。哎呀，这家就想瞅姐姐。转过来，转过瞅。他们这回看姐姐就方便了。啊，哎。一整还若有所思的样。刚才他妈送他来的时候不太高兴。咋不高兴啊？嗯，进屋我就瞅我，因为我说今儿好像不高兴似的。他妈说：“哎，奶奶一下就猜对了，搁家耍驴来的，耍驴了。”哎呀，姐姐写作业去了，姐姐学习去了。哎呀，你这不行啊！你这个不能适当往后倒啊！奶奶没给你垫垫儿，你等会儿的时候啊，奶奶得拿钱换锁的，换锁师傅。拿钱去啊！谢谢啊，谢谢。哎，要是搁底儿呢？行，好嘞。奶奶换门锁来的。奶奶有事儿，大孙就搁这坐着玩儿哈，也不闹，多好宝宝，就是不吃奶。看爷爷也回来了，换锁师傅走了，你看会手艺就是好啊，不到半个小时呢，120块。哦，学手艺了哈！哎呀，奶奶换个门锁，你爸爸搁网上买的门锁。哎，大孙，我看回来了，又挖这土呢。爷爷把他那个水池子又拆了，又不要折腾啥呢？大孙，哎呀，瞅爷爷呢哈，给爷爷搁这干啥呢？干活回来也不歇着，又折腾啥？睡觉吧啊，来，奶奶陪睡一觉，行吗？睡一觉，饭到底没吃啊，就不爱喝这个奶。看我这爬，害不害怕？爬瞅，它探，看，大孙聪明啊，你看到这儿就不再继续爬了，那也不行，有危险。哎呀！还往下爬，爬就摔着了，过了就不吃奶。你不吃奶没有能量啊！你想吃什么呀？爬窗瞅他爷爷了。我爸回来了。大雷也回来了。回他家了。顶妹儿，顶妹儿，顶妹妹儿，干啥呀？啥意思？怎么了？爸爸超子打根鸡回来了，帮爷爷干活去来的。你看，试验呢，你看，老猴和小猴试验打根鸡呢。啊，小猴和奶奶玩呢啊！你不睡觉你睡一觉，奶奶也眯一会儿，奶奶都困了。看清洗呢，
爷爷清洗他的工具呢，爷爷清洗他干活的杂巴事儿嘛。面壁思过呢，大孙儿。找啥呢？找啥呢？自己把奶嘴就知道塞嘴去了。这看你打哈欠在笑呢。饿不饿呀？又饿又累呀。眼睛滴溜圆，睡25分钟觉。哎呦啊，这行话你咋才来接我呢？生气了，大孙儿，看着妈妈耍驴了，行话你咋才接我呢？哈，哎呦，喝水，先喝点水吧，大哥。水喝，奶一递过去扭，水没少喝。